这个也是找领养的，是呢，但是它品种很好啊。对，是呢。宠物医院院长想让我们帮流浪猫狗找找主这边人。的猫和狗。先讲这个吧，这个是现在眼球已经恢复好了，当时救它的时候眼球是脱出来的，现在皮肤有点问题，在清理的，好了以后再找领养。哦。然后这小黑是安宁救助过来的流浪猫，这个大黑尾巴有一些畸形，但是能正常的生活，没什么异常。下面的话，这小窝猫是之前流浪猫大着肚子就过来了，然后在我们这边生产的。这个在看换，这个就是它的脊柱骨折了，身上有很多地方骨折，然后主人就没办法照顾，就放在我们这边，也是在找领养。5楼摔下来，然后像这种如果找不出去领养呢，我们就来一直给它养的。这个也是找领养的，是呢，但是它品种很好啊。对，是呢。之前的主人也是没有时间养它，然后就放在这边。这个小狗是有个救助团队让毛孩子回家，救助团队救助的小狗，它是在外面流浪的，都没什么问题，来了以后都还挺健康的，做体检。治疗的费用一般像我们救助的就我们自己来承担，我们也不会向外界去募捐啊什么的。这些都是可以领养的。但是呢，它的主人可能是因为猫的问题，然后头发变秃了，秃了一个洞，然后就没办法养了，然后放在这边。对，这个刺猬也是救助的，这个小狗也是在找领养，也比较惨。这个眼球当时这边这个眼球已经脱出来了，坏死了，然后我们给它做了手术。性格都挺好的，但是有缺陷的狗可能就被领养的几率会小一些。这个也在找领养，也很乖。这猫是什么猫？是缅因，但它的性格稍微孤僻一些。这个也是找领养，这个也好看，很多被弃养的，各种理由都有。太掉毛了，或者是太叫了，就没想好对吧？对，是呢。还有这边，像这2个狗都皮肤病很厉害，然后也是救助。还有这几只，这也是很严救助。还有这个也是救助团队救助的，然后也挺好看的。这小三花当时他们救助的时候也是一样的，有骨折，然后当时是瘫痪的，治疗以后能站起来了，也很黏人。然后做这些事情就是想着能尽自己的力量，尽量救一些。你不搭把手救它，可能它就这么一生就过了，可能就很短暂。对领养人有没有什么条件？能给它接种疫苗和绝育的优先就行了。养不了了，你到时候要还回来给我们，不要让它再出现流浪或者是转卖各种的。然后你要对它负责，我尽量的去救。虽然说没有很直接的回报，但是我觉得终究会有福报在自己身上的。1、2、3。